去一段时间了，我是这两天才收齐了我所有的折扣寄买的首饰。那么今天就跟大家做一个 Lay It 开箱，我最喜欢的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入了什么超好看的宝贝。上两期的影片就跟大家介绍过这个樱花的手链这一款，这个这次的折扣寄呢，我就拿了一对耳夹，这个。因为它本来这一个樱花系列是没有进折扣系列的，但是我是用我的 VIP 卡买的，所以它有一点点的小小的折扣，因为它库存实在不多，所以我也把它拿了这对。当时我是想要它大的那一个长长的，但是因为它没有耳夹，所以我后面就要了这一款。这边是这样子，我今天穿这个衣服是有点粉蓝色的，就是它这个是粉红色，但是我觉得配上去没有说特别和谐，但是勉强还可以接受吧。我觉得整体感觉还是蛮精神蛮可爱的，但是你不要说是我要可爱的风格很甜美的风格才可以配它。我之前有个朋友是比较成熟的，他买这个一样可以配，感觉蛮凸显女人味的，就是这一个我觉得蛮百搭的。但总体来说我还是蛮喜欢的，我觉得下一个打折季我可能会把它戒指也入了，因为它刚出来我没有觉得很香，但是越看越香。下一个系列是我上次跟你们介绍过的含羞草，这个影片介绍这个含羞草成就达成，对，一套齐了。这个含羞草系列它的库存真的超级少，先是左边的这样子，好看。右边这个相对来说会长一点，就是它左右是好像有一点点不对称的感觉，这样子。就到新系列，首先我先跟你们介绍一款芭蕾舞小人，很久都没有买过芭蕾舞小人，差不多两年的时间，哈哈哈。这款芭蕾舞小人我是订了好久，它刚一上架的时候我就好喜欢，真的好美。但是它跟我们普通认识的蕾黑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它是银色系的，就是这一款。然后它一直都没有折，直到这个打折期它终于有折扣了，天哪。它是银色系的，银色配粉色，看上去感觉会比较仙气一点，因为以前的都是金色的，这个是银色，所以就比较特别。它的身上这里是有一圈花环的，也是不对称的，就是它们常规的，有点色差这边，因为实物会再粉一点点。这个我觉得巨好看，很推荐你们入。叮叮，这个芭蕾舞小人一直整体上身效果都还蛮好的，基本上不会踩什么雷，而且它是比较长的嘛，长的话就会显得你的脸比较小一点，就是比较显脸瘦，所以这个系列我一直都是比较推荐的。下一款要给你们介绍的耳夹是之前介绍过的系列天鹅的，但是我收他们家的东西收的超级少，只用他们当时有一对超爆款的耳夹，就是这一对羽毛的。它无论是耳钉还是耳夹，这一款的数量都相当少，订了很多次都订不到，就这对。其实我当时也不懂为什么这一对人气这么爆，就是为什么那么多人想要，但是后面到手之后发现真香，就是没有特别他们家的风格，但是确实是他们家的东西。跟你们介绍是他们40周年限定的一个戒指，我觉得它40周年系列除了瓢虫跟海洋的那个之外，其他的我没有特别推荐。然后这是我收的是海洋的一个戒指，这个其实这个它几年前出过的，我很记得，然后当时我没有买下来，它就没有了，所以这是我又买了这个，这个算是我一个怨念款吧，但是这个我觉得价格蛮贵的，折完之后也要1000加，就这一只。当时看的时候就觉得它好丑，就是全金色的，然后有个章鱼这样子，当时我没有很喜欢，但是后面有一次无意中上手之后，我就心心念念这个款式了。这个一上手之后就真香，它真的很好看，这个是上手才能感受到的快乐，你普通这样看是感受不到它的好看的，上手你就觉得它超好看。
我不知道为什么一开始我感受不到它的快乐，现在我完全 OK 了，真的。但是它不适合我今天的装扮啊，它适合那种有点酷酷的，然后或者是成熟一点的也 OK。但是有些人可能觉得它不会太通勤，因为这个很大，所以如果你上班或什么会显得很夸张。但是我这个人就是喜欢这么夸张。但是它这个圈有点紧，如果你的手指太干的话，你拔出来会有点疼。Next， 我要跟你们介绍唤醒森林的系列。这个系列我也是喜欢了蛮久，好像每个系列都喜欢了蛮久。是小狐狸做主角的一个系列，然后它是比较秋日的，因为我当时觉得雷黑一有一些系列是有点类同，就好像它跟几年前一个松鼠的系列，我觉得都是差不多风格的，所以当时我没有想买，但是它这次折的比较厉害一点哦，所以我就入了。主要是看中了它小鸟的系列，我觉得带点秋日的来非常精致的。首先第一个是耳夹，这个数量它也不是特别多，一边是小鸟叼着一个小松果，它的松果就是红色的宝石，我觉得这一对还蛮有意境的，这样看起来很精致很小的一对，可能现在摄像机有点远，所以你们看不出状况，但是我自己很喜欢这对。小，但它整体感觉还蛮精致的。另外一个是它的戒指，就是跟这个配套的，也是相当好看，是可以调节的这样子的一颗。另外和秋日相关的系列，我还跟你们介绍一款小手链，这款其实跟秋日系列没有什么关系的，它是一个雷黑一四十周年的小手链。这个我觉得蛮特别的，这个小孤人，因为它做的比较精致一点，它底下也是金的，非常纤细的一条，非常小的一条，但总体来说还是蛮好看的。有些朋友可能会觉得这个比较小气一点，就是说如果你会经常迭代的话，这个用来做其中一条装饰一下，我觉得是非常不错的。讲到唤醒森林系列呢，最后我再给你们看一对耳钉，这是我朋友托我帮他买的耳钉，我自己也超喜欢，因为他这个当时库存就没多少，加起来一共就三对，超级好看哦，我觉得这对真的超太好看了，这对。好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开箱就到这边了，下一期看一下能不能凑够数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些发夹、发箍、发饰这样子。那么今天节目就到这边，如果大家一点点想要它 TV 的话，请不要忘记一键三连订阅我的频道。那么今天节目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 Apple Show Video 三连，如果大家一点点喜欢乌塔奥塔 TV 的话，请不要忘记按赞和关注我们哟，每周都更新影片哟。